很少有人真正会在户外搭一个壁炉。很多人都想在家里挖泳池，他倒好，他把泳池填平了，种了菜。难怪你刚才说那扇窗像什么？ Hello， 你们还记得《黑暗荣耀》里的颜真吗？很多人都说她不光对别人狠，对自己也是超狠的。因为她作为一名早间气象主播，每一天早晨2点就起床，空腹跳操，3点就要开车出门上班。但我今天要去拜访的这位屋主呢，他也是一名早间新闻主播，然后他也住在郊区，每天4、5点就要起床，开车1个小时回市区去上班。这样的生活他已经过了7年，而且他从来都没有想过要搬回市区，搞得我超级好奇，到底是什么样的神仙房子。 Hello， 看看，终于等到你，欢迎来我家。哇哦！我见到你的第一反应就是你为什么要叫肥美本美？你哪肥了？但是我也不瘦啊，美是美的。那这个呢，就是一个整个中心的一个花园。我之前一直看到他发这个壁炉，我一开始看到我以为是在国外，因为很少有人真正会在户外搭一个壁炉，而且搭了可能利用率都不怎么高。在我们家这个壁炉的利用率非常高，对于我们来讲，这个壁炉就是非常有仪式感。我看你这都烧得有点黑嘞。 说明有真的在用，对，它上面是烟道，有的时候这儿也可以烤一些红薯啊。它是真火吗？我看到这些柴，对，就是家里的木头砍了之后，我们就会放在这个地方。你看这里还设置了一个砍柴，你在这里砍柴这个区域，让我来试一下，所以是真的，看看我值不值得拥有壁炉。看不进去。搬到这个房子，你就想要在户外搞一个壁炉吗？对，其实我是一个特别理想和浪漫主义的人，我就觉得和朋友在花园里聚餐，家里人都会陪着我，老老少少的坐在这个桌子上，一边吃着晚饭，一边听到那个柴火噼里啪啦的那个声音，就觉得很美好。看到有火的地方，你会觉得好像有希望。对，而且很温暖。除了这个壁炉，还有这个水池，都有点像在度假的那种感觉。我以为是游泳池，它现在是用来养鱼的。其实后院有个泳池，但是我现在用作菜地了。这个很符合我们农家乐的特点，就是泳池养鱼，然后泳池把它挖成了菜地。平时坐在地毯上的时候看那个鱼，是有点漂浮感的，其实还挺浪漫的。我看到很多人在院子里面做鱼缸，但是我很少看到鱼缸做成的游泳池的形状。如果只有我和我老公2个人，或者我和我的好朋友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吃饭。我们去客厅看看。哇，你这个对联好可爱啊！两屋赏花，茶饭香，檐下雨，书中乐。哦，感觉云南人写的这种对联跟我们广东人不一样。我们开广东的家，他们的基本上这个都是跟发财、富贵有关。云南人还是比较浪漫的。刚进门是我们的一个酒柜，上面的那些酒就是喝完了的。这个有一点像那种雪茄吧，而且这里有个天井，晚上躺在这里也很舒服，因为可以看星星，而且躺在这里可以听到白噪音。难怪你住在这里再也不想搬了。对，对面还有一扇大窗，你这个房子好多窗啊！我都没有地方可以挂一幅大一点的画，因为它全是窗。这个就是客厅的区域。我发现你家每一个地方都有酒和书，壁炉都很多。一坐到这个沙发，就好像我已经来过这个家很多次，就很放松，而且还有很多白噪音，能听到鸟的声音。有一句话叫“好山好水好寂寞”，你住在这里寂寞吗？并不寂寞，因为我的朋友经常会来找我。其实我聚会很多。哎，我看到你对面这个沙发，这是一博同款那个吗？它这个也是个摇椅，它可以用语音控制，而且它这个颜色就有一种复古的感觉。感觉坐在这里都不想干什么其他事了，摇啊摇就过一天了。这个是我的一个餐边柜，我把它设置在客厅，就是用作一个咖啡角，还有可以喝酒的区域，还有绿植，还有刚刚的那个沙发。其实客厅用了很多都是临时家居的。你看这个餐边柜，它有这个开放的区域，而且朋友来到家里的时候，我会在这个区域给他们做一些特调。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灯光，有了这盏灯，这个角落立刻就有了故事感。其实在家里更有故事感的是这个音响，虽然音响不能用了，但是我依然保留了。我还在上小学的时候，我们家斥巨资在那个年代买的一个音响，我和爸爸妈妈就坐在客厅，就一整天就沉浸在这个音响。这个音响真的是有很多的记忆和故事在里边，对于我来说。我们继续往下走，
这个就是厨房和餐厅的区域。好大的厨房啊！天哪！所以你的厨房是做成了一个开放式的。对，你看在那炒菜的时候也可以看到花园的景致。厨艺不高超都对不起这个厨房。其实这个家很多的地方就是各种各样的窗景，后面还有一个菜地。对，这里就是一个后院的区域。边光秃秃的是什么？那边撒了那个黄瓜籽、茄子、辣椒，还有小葱。很多人都想在家里挖泳池，他倒好，他把泳池填平了，种了菜。这里是还有2个房间的。对，一个是杂物间，还有一个洗手间。接下来就是2楼的区域了。哇，一上来这个窗景好美啊！我还有一个更美的，这里就是我的卧室啦。难怪你刚才说那扇窗算什么？阳台外面全是树，在这里能听到很多的白噪音。每一扇窗其实你看出去能够感受到季节流转。秋天的时候我是最喜欢这扇窗的，这些树叶全都会变成红色、黄色，然后冬天全部给它落尽了，春天又发芽。我刚刚就在你家门口碰到那个小松鼠，它根本都不怕我的。对，小松鼠其实经常会往这个走廊上不停地跑，所以今天就赶紧打扫了一下。而且我发现你的房间不止这扇窗，床对面也有3扇这个小窗。对，因为这个窗很好看，所以我就在这里设置了一个读书的区域。哦，你这里又有一把很舒服的椅子。我发现他家很多沙发都是摇椅，这个摇椅让人很松弛，我都种草了。这个也是临时家居的。我之前有说，就是每一个家都需要一个1平米的那种无用的角落，就是你可以坐在这里完全放空。我就希望家里很多的空间都可以看书，都可以喝酒，都可以躺平。这是洗手间。对，这里其实我做的比较像度假的那种感觉。它是2个门都是通向洗手间的吗？对，就是空间大任性，你知道吗？但是你的浴缸好小啊！是因为泡澡的频率很高的话，用这样一个小浴缸，其实它比较节约用水。哦，这个很好。这个呢，就是我为好朋友准备的房间了。好朋友有特定的人吗？还是我也可以是这个好朋友？你也可以是这个好朋友的，因为我希望大家能来找我过周末，所以的话就在这儿给他设置了一个比较适合来度周末的房间。这个床比较高，对，扫地机器人可以完全自己进去工作。不然你说如果经常有朋友来家里玩，开心的时候是很开心的，他们走你还要自己打扫卫生。对，这个卧室呢就是爸爸的房间，爸爸平时喜欢在这儿写字。这个台对着一个很大的窗，就看到下面刚刚他在泳池里面养的鱼。这个房间我感觉比你的房间还大，所以这里才是主卧。爸爸的房间也好，还是闺蜜的房间也好，一套就在临时家居给他配齐了。所以他平时是周末才来，不会每个周末都来，可能1个月就来1次左右。现在天在下雨，但是我还是坚持要坐在户外。是不是就听到它噼里啪啦的那个声响，真的很治愈？对啊，我刚才觉得好幸福啊，因为我能够闻到木头的那种香味。坐在这里，这个火就这样烤着我的后背，我觉得好舒服啊！而且它真的是氛围感神奇。你当时为什么会搬到这里？开头还在跟大家说，颜真她不是也是气象主播，要很早起来去上班，然后你也是。对，我之前很多年一直都必须要早起，搬到这里就是会更麻烦了。早晨开车去上班的时候，不会觉得我这是图啥呢？这么早，天都还没有亮。我虽然上班的时间更早了，但是我下班的时间也很早。你几点下班？以前上早班的时候是早上10点钟就到家了，也就是我下班我还拥有完整的一天。我看到很多住在郊区的人都会有一个标签说辞掉了工作，开始过上了退休的生活什么什么的，但是在你身上其实你不是这样的，你也在工作，但是你同时也在享受郊区的生活。对于我来讲，工作也是我生活的一部分，就是把生活过成了你想要的样子。所以搬到郊区其实一直是我最不后悔的一个事情。我一定得往外走，然后再回到家就觉得在家里好松弛。但在你的生活里，其实便利性不是第一位的。
因为我很喜欢一个作家，就是汪曾祺，我很喜欢他写的那种人间百味，所以他就是说生活什么小葱拌豆腐呀，还是一碗阳春面啊，那种感受，我不一定要把菜种得很好，我更希望它的步骤哪怕多一点，就像我们买鲜切花，是你得去插花，然后得经常换水。但是这个过程就是很美好。我为什么要选择搬到郊区？就是让生活过得麻烦一点。你什么时候发现你想要过这样的生活？是因为我妈妈她就是一个特别有仪式感的人，她现在可能就是还经常会有场合要穿旗袍，然后她也是非常喜欢鲜花。在我很小的时候，可能我不太理解，然后我会觉得她有点怪怪的，对，就是，但是等我慢慢长大了，我大学毕业了，我就会觉得，哎，其实我很羡慕她，她很平静，很从容，所以我也就想要过这样的生活。你一开始搬到郊区是另外一个小院子，对不对？对对对，我是先买了那套房，然后才买了这套房。有一次散步的时候，就在同小区发现了，哇，这个房子它更大，能装下我更多的一些对房子或者对家的想法，比如说壁炉，比如说大的鱼池，那可能就需要更大的房子才能装下这些。所以你就想要买一个大的房子，让你的朋友啊、家人就是可以多来找你玩，然后可以留宿在这里。对，实际上这个也真的实现了。有一次我们朋友带了一个帐篷来，那天晚上也下雨，跟他说你去房间睡吧，他说不，我来找你就是为了完完全全感受。对，所以那天晚上下了一夜的雨，但是他在帐篷就在这个区域搭了一个帐篷，然后就睡了一夜。第二天我问他你睡得好吗？他说好不好已经不重要了。我真的做到就听了一夜的雨我就觉得可能我的朋友也是一群特别浪漫的人。对于我现在的这个阶段来讲，我把这样一个空的房子装进了我喜欢的东西，然后住了进去，和我爱的人在里面有了生活轨迹，那就是把它变成家的一个过程。它只需要差不多4块钱，菜嘛可以吃。在自己的老家池州改造了一个彩色的度假屋，这个还挺难逃的。我爸爸还把它修补了，大好是我妈给他做断裂。妈还在吗？你这样说很像墨西哥弗里达的蓝房子。我来你家就相当于我去过了吧？从这里看过去，很像一幅画。Hello， 大家好。我之前每一次去杭州啊、大理、京都玩的时候，我都在想，哇，我要是在这些地方有一个度假屋就好了，有山有水，然后有个院子，院子里面我一定会种满鲜花。但是也只是想想而已，因为要实现真的太难了。但是我最近发现了一个道理，可能我们寻寻觅觅的东西，往往它就在你的身边。因为我的朋友本部在自己的老家池州买下了一栋湖边的别墅，然后他把它改造成了一个彩色的度假屋，里面种满了各种各样的花。Hello， 天哪，这个空间好高啊！对，这个客厅就有9米，然后我没有怎么动它的高度，所以我们在这讲话其实会有回声。这就是以前人家说家里的房子大到在家里说话都有回声，你就已经实现了。高就会这样。所以它总共有多大？大概是350平左右，3层，下面还有个地下室。我们有很多的邻居都把地下室就是向下挖。然后地下室就变得超级大，因为我们家其实就3个人嘛，我就对就没有那么多的空间的需求，所以我就想说，我维持它原来的房型，然后就不变。你是做了一个壁炉，对，但是这个壁炉是一个假壁炉哦，它很逼真。这个壁炉我迎面这样走进来，我就立刻有那种有一点乡村别墅，对，但是融合了很多就是因地制宜的东西。而且你选的这个椅子也是绿色灯芯绒的，就我很喜欢绿色的东西。这个椅子也是淘宝买的，是吗？对，反正不过千的。
这是毕加索同款摇椅，应该是可以做的。我跟你说，稍微胖一点的都不能做。所以这是你淘的？对，这个是我淘的。这个还挺难淘的。它的椅子现在出现在市面上很多都是复刻的。对对对，它都破了，你知道吗？我爸爸还把它修补了一下，但好像是我妈给它做断裂的。我还没找我妈算账吗？你这样说，我就是对那种老东西天生就很好。我不是在上海有个老房子吗？就是疯狂的淘那些比这个房子更老的东西。这个是你们这个客厅的一个镇厅之宝，但是我爸爸就说没用的东西。屏风我觉得也很棒，是你定制的。对，它是一个那种金箔的屏风。冬天的时候我就坐在这里，这个光就这边洒过去，那种金灿灿的效果，我觉得挺漂亮的。这个灯是我画出来的。我其实是在一个杂志上看到一个小小的这种形状的灯，我就说哇，这个线条就很纤细很美。然后我就画了图纸，我就找厂家，我说我要这样做旧，我要用木头的小珠子，要白色的。然后那个厂家就给我做出来了。但是其实你的这些东西是钱买不到的呀，可能更多的花的是你的心思。对对对，这里也真的很像那种欧洲的乡村。整个的材质都是那种自然古朴的，对，自然的，对。这边是我爸妈的卧室，这个房子的主理人。对，你说的没错，主理人，主要打理，实际操纵者。这就是1楼的全部。对，我们1楼，我们可以上楼去看看。这里是我的车库兼仓库。很像墨西哥，我刚从墨西哥回来。对对对，我看你从墨西哥城，那你肯定去了弗里达的蓝房子。我呢就没去，你知道吗？啊，你没有去？因为我只有3天，然后我买了票，想周一去，跑到那里发现闭馆了，我都忘了。对，周一会闭馆。来你家就相当于我去过了吧？也可以。因为我去那个蓝房子啊，就给我非常深刻的印象。当时选的时候，我就说我想一个这样的蓝色，我自己打好版，让人家去帮我选，而且它是拉毛的那种料子。本来是只有一个顶是蓝色，我说我不要，我要整面墙都是蓝色。你这里本来是做什么的？原来这个空间它就是一个没有用的空间，除非你把这里隔断做一个房间，可是我觉得没有这个必要。然后它顶又这么高，我能干嘛呢？所以我想那这个空间就留着，我给它的名字就是一个艺术角，只为了美而存在的角落。对。但是我觉得有了这个空间，你的家整个瞬间都很不一样。我现在都觉得住在一个很空的地方，我就心情很开心。这就是度假屋的含义啊！对，就是让你远离你现实生活。你这个是红色跟蓝色，自古红蓝出 CP。对，红色的这个水晶灯好美啊！就是那个穆拉诺的那个灯，包括这个门，这个门挺有意思。咱俩站在这儿都很像小矮子。虽然我本来也是小矮子，因为当时设计这个门时，我想说这墙这么高，那门是不是也高一点？所以你灯跟门还有这个蓝墙，先有了蓝墙，然后我就说那我要一个红的灯，我要一个红的门，再摆了这个对，换了黑白的格子，色彩的一个冲撞。你是从那个弗里达故居出来以后就决定要在家里做一个这个？那倒也没有，应该是说那个蓝房子留在了我的记忆里，然后占了很重要的一席之地。这个是我的客卧。哦，这里还有一个客卧。对。然后其实这边还有一个阳光房，也是我们的洗衣间。冬天的时候我们就很爱在这里晒太阳。这冬天应该冬天很好，因为它有一个整个阳光被笼罩在这个玻璃屋的感觉。我发现你的洗衣机颜值也好高，就是墨绿色跟白色。对，它跟我的黄色的墙很搭。其实我觉得洗衣机对我们这个职业来说是很重要的。我们经常要有很多衣服，然后有一些面料可能是金贵的，或者是它没有那么好打理的。对，它有一个 AI 的智能算法，它可以匹配不同的材质，就都不会被弄坏，就很适合我们这种又很懒但是又很作的人。对，就是要买那些怪衣服。我这个是 LG 新出的 Watch Tower 的洗烘台，因为它操控面板都在中间嘛，就是非常方便操作。洗衣服的时候，这个烘光筒可以自动提前预热的，所以我1个小时就可以洗完，然后烘干，就挺节约时间的。这个是我的荣宅同款，这是一个套房做的壁纸。
这个真的也很像欧洲的那些小旅馆。你说的很对，因为我这次去巴黎的时候，我住在一个酒店，当时就拍照，我说这不是我家的壁纸吗？你的床跟沙发也跟壁纸是。只有你会发现，你知道吗？因为很多人来了，他也没有注意到这些细节，这些都是我呕心沥血让那个壁纸就是有一些呼应。天哪，这里可以看到湖。我看到了辛勤劳作的叔叔从湖边走过来，他一直在劳作，就是因为我爸爸是一个非常勤劳的人，而且是全世界执行力最强的人。我们家没有他就没有今天，是真的。就是他一天都不能手里没活。转角的阳台，然后这里有很多这种光把树影打在墙上。你看，我们就能理解这种，对不对？我一直说这个光就打在这个墙上很好看，但是我的邻居都说这个树离房子太近了，要砍掉。真的吗？他们没有在乎光影这个事情。就是你在自己的家乡真的实现了一个度假别墅的那种。对，我觉得只能感谢我的家乡是一个不出名的旅游城市，如果人多就会有一点不那么宁静。后来想了一下，我家里可能寻觅不到这样的一个地方。我买这儿的时候也是，我都不知道这里有个这样的小区。那会儿在看那个梅萨腾的独居日记，他就是写他自己有一片花园，然后自己一个人住在那里，当时就被那种生活感染到。我说我想要有一个这种很遗世独立的这种房子，结果就在家里。这个小区就我觉得还挺特别的，它就建在景区的旁边。这是一个景区吗？叫什么？整个平天湖都是一个景区，它不是比西湖还要大吗？但是游客很少。这里还有一个房间，这是我当时来这个房子最喜欢的一个地方。当时那个树枝就整个伸进了房间，我就说天哪，就是那种跟自然完全融为一体的感觉。这个地方必须是我的书房。你得在这里多写写稿呀。可以，我在这里写很多稿。是吧？对，会灵感会好一点。这个房间这一面就是做书房，这边就是我做了一个连排的衣橱，相当于衣帽间跟书房就是一个合并。我这里会放了一个衣物护理机，这个特好用。有一些不常穿的衣服我就挂在这儿，因为它可以除菌除皱，还可以塑形。它有一个很好的功能，就是你除那个灰尘。对对对，就脱下来直接就放上，还能除味儿，我觉得挺好的。我们现在就下地下室看一看吧。你有没有走在这里有一种庄园女主人的感觉？我告诉你，我感觉每天走在这里人都能变瘦，就是上上下下跑那个楼梯。哦，你这里做了红色的地砖。对，这边就是我的地下室。你的地下室很亮，其实它本来是暗的，但是这些窗都是我后面加的。我妈每天中午就在这里午休，因为这个地方不用开空调，它温度比较低，所以就是可以躺在这里休息，很舒服。从这里看过去，它很像一幅画，在摇椅上，然后外面又全都是花。你真的有好多小心思，砖跟它是呼应的。其实我在设计的时候都没有想到这么多。你可能从那里得到灵感，但是它已经在我的记忆里的，然后你就在装的时候就把它用进来，最后你又在你的物件里面找到这个记忆。是的，是的，就很巧，就觉得人生就是一直在遇到和重逢。所以你之前这个地下室本来打算用来干嘛？打麻将。棋牌室在这儿呢。现在我妈不用，我妈现在沉迷跳舞，然后我爸沉迷农活，现在只有我每天就是说有没有人来打麻将？时尚博主的另一面，打麻将。这边就是我们的湖，对。然后这边其实就是日落的地方，所以这个地方经常我们可以坐在这里看落日，这儿是真的很舒服。可以进院子啦！终于来到你的花园。对。坐在这里很舒服的，我特别喜欢早上起来第一件事什么都不做，在这里就是晃一晃，然后早上这里非常安静，就是一些鸟叫，一些蝉鸣，可以在这里构思一下我20年后的伟大的巨作。所以你的这个房子是相当于花园是包住的，就是四面都有，其实是3面。这个是我们的内院，然后那个是我们的外院。先看内院吧。我爸妈在这儿。其实你们5月份来的话，会看到这个院子非常旺盛的开花期。现在是初夏，就处于一个尴尬期，就是第一波的花谢了，第2波的花还没有完全长起来。
这种月季其实非常辛苦，我爸妈就是要给他们打药，然后要给他们施肥，因为月季是吃荤的，你知道吗？冬天要埋鱼肠，所以表面非常的浪漫唯美的东西，其实是需要这么重口味的来。对，我以前说所谓的诗意就是湿垃圾的结晶。你这里面总共有多少种月季？可能有30-40种，但是总共的花我都记不清了，我觉得可能有100种，100种不同的花。对，但现在你来的时候就是我觉得会稍微比较荒凉的时候，而且植物还有一点很妙的就是，你看到它很荒凉的时候，其实是它在孕育的时候。因为比如说你想让它春天开很好的花，你就得秋天去挖地，然后你秋天什么都看不到，可是它春天就会开花。而且你看到它开得很好的时候，它可能已经离它要枯萎，对，没错，不远了。花最美的时刻就是它在死亡之前的瞬间。那边是我的菜地，中国人的田园，中国人一定要有菜地。我们每天吃的菜都是在菜地里面摘的。哇，这个辣椒这么大，可以摘它，可以摘过下最大的一个辣椒。这个茄子也长得好大呀！哇，那个茄子很好。天哪，你看，你们家不用买菜了。我们家从来不买菜。这个是包菜，也是长得巨大。你可以尝尝我们家出的这个小番茄，是好吃的吗？酸是吗？好酸，好有番茄味。我刚刚期待从你的脸上很好吃，然后说好酸。其实，那你应该吃我们家的杨梅，你待会会酸到不行。我们可以去那个外院看一下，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小湖。所以你是包括了这边是1000多平，还是？对对，包括了这里。其实北面还有，但是那面因为阳光不是很充足，我们只铺了草地。我以前就在都市里就会觉得我有强迫症哦，它很美，掌控欲特别强。对，但是你来到大自然里，你就发现大自然是不受你控制的，你所有的那些控制欲、焦躁的所有的东西，你都被大自然给制服了。是，我应该春天再来一次。对，你5月份的时候来会非常美。没事，给我留一个再来的念想。是的。Encore plus fort je t'aime jusqu'au prochain été. 我当时检查乳腺癌症，大病初愈嘛，然后就想说那就租一个小院子。这个地方有多大呀？30亩。30亩，30除以600。乘以，原来是长什么样子？养鸡房进来的时候，满地鸡粪，屋顶上也都是蜘蛛网啊、鸡的羽毛啊，没有味道吗？这个问题很多人 Q。要喂大狗，然后喂小狗，喂鸡，喂猫，最重要的是给我老婆做饭。给我老婆做饭。狗粮煎好了，壁炉是我们自己做，餐桌也是，床也是的，还有那个大的展示柜。自从我在网上看了阿玉的房子，我就觉得哇，这个家也太特别、太古怪了，而且屋主也是超级古灵精怪的一个姑娘。我觉得这个很能代表我们大福建的地灵人杰。是风筝吧？对，它是风筝。以前的人就当成一个普通的玩具在用，他们都觉得是没什么了不起，其实我觉得是很棒。这个灯也是你做的？对，我们有3个福州女生，都是同年龄的，都是在做这个工作的，就自称福州女团。因为之前其实真的是可以用居无定所来形容，现在就差不多是算是 settle 了。你是福州民间文化传播者，我是通过你这里才知道大七的。就是我回国了，长期生活之后，到处发现就很多东西让我觉得非常震惊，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家乡对我来说的这个意义吧。我这样看起来很惬意，但其实我已经快被融化了，被融化了。真的好热啊！大的蝉的这个叫声啊，听到吗？到处都是，都是这样子的。是啊，我好像从来没有在这个天气来到过江浙，真的跟泰国没有区别，太热了，所以我要把它关上。终于来到一个凉快的地方了。
然后喝点茶。为什么选这个茶室？是因为我在网上看有人发说可以在这里就是做那个点茶。最近不是看《梦华录》嘛，然后突然就觉得哎，可以学一下点茶。再大一点，速度快一点。哎，泡沫了！上下上下，力道大一点，我的节奏哒哒哒哒哒哒。这样。哇，我觉得我的腱鞘炎都肿了，有比刚刚好吗？比刚刚好，但是我觉得你在笑我的跑。真的流汗了，好累啊！你看。我要写个 F， 结果变成这样，好好笑。哇，很累啊！就我看他们点茶，好像是一个很优雅、云淡风轻的行为，自己点点肉。我真的是体力活，我现在这都酸了，我感觉这个可以锻炼肌肉。老板，有没有黄酒棒冰啊？1、2、3、4、5根冰，我昨天吃了，超好吃的。它里面是有那种酒酿的那种米的。今天的愉快的绍兴之旅就以这个棒冰结束了，我们要去杭州了，拜拜。慢慢醉，轻轻走，人生路。你就走。其实硬装花了多少钱？应该有500万。硬装是花了500万。这期呢要带你们去看一个真正的豪宅，他呢把他的家装成了一个小型的展览馆，他家坐拥270度的环形景观。天哪，对，太壮观了！每年都会有一笔预算是花在酒上面。多少钱？和尚，这套毕加索稀松平常的放在他的台，但有很多人可能看了会说有钱真好，那也是要赚的呀。你当然要很努力的赚钱，你才能去享受这样的事情。